观念若会通，趁钱归我讲；观念若袂通，做人着良讲。个性若毋介意，永远翘倒摆伊；个性若有介意，免就牵来使。趣味的人出门有三只屎，看东看西，伊食东食西，买东买西。无趣味的人出门嘛三只屎，嫌东嫌西，怨东怨西，伊嘛东嘛西。